我的个天呐，你看这里多少只？多少只？总共有10几只呀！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白天钓鱼的时候，然后经过一个小山坡，看到了10几只那个白鳉鸡。然后晚上我们再到那里去溜一圈，看晚上还能不能找到白鳉鸡了。我们现在出发。这简直就是泛滥了！看一下多少只。如果我要不说是野生的话，你们都以为这是家养的呢。看多不多，资源丰不丰富？这个好像是1级保护动物，白鳉鸡。看，就是我离得太远了，拍的有点模糊。这一群估计有20几只吧。泛滥了，简直就是泛滥了。好了，现在我已经到这个山头上面了，来找一下，看能不能找得到白鳉鸡了。好，找到了一只，不知道是不是野鸡。如果没有热成像的话，你能看得到吗？看，就露了个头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